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507的脚鞍缝。在507焊条操作时，焊条角度向下倾斜10度，与下侧夹角80度，左右在中间。在焊接时，焊条呈锯齿形摆动。它和42的不同就是42两边停的时间短，507两边停的时间长。因为507铁水比较粘，摆到两边一定要等到铁水与这个板融合好以后再向回摆。也就是说，同样的说法，507比42两边停的时间长，并且507一次性成型，在焊接时摆至中间的时候，焊条要略微的往里顶一点。这是507最后的焊糊成型。咱们来看一下中间的接头，一定要把它接好。没给我点关注的朋友们，给我点点关注。下一期给大家分享接头焊如何才能接好。